蒜蓉小龙虾，昨天吃的是麻辣的，今天来个蒜蓉的，两种口味啊，蒜蓉的，麻辣的，看看，特别好。这是今年的新虾哈，全部都是新虾活虾做的。哇，这个大蒜配上这个小龙虾的虾油都发黄，看。现在正是吃龙虾的季节，哇，看看虾黄，一口超满足的，虾头不吃都浪费了，哇，连虾黄虾脑，超级的饱满，这全部都是今年的新虾，现在呢也是正是吃这个小龙虾的季节。不能吃辣的话，可以选择这款蒜蓉的，蒜蓉的不怎么辣，各有各的味儿哈。反正我们现在呢是99块钱两盒，一盒蒜蓉的，一盒麻辣的。看看，朋友们一吃哈，打开就看到了，几乎个个都在黄，这些小龙虾，而且扒出来这个肉哈，非常的饱满，还大肉。咱们这个小龙虾呢，收到货之后打开包装加热一下就行了，可以直接摆拍，然后放微波炉里面加热4-5分钟就行，每包的量是750克，净含量750克。贼贼好吃。